你，我，我是一仙身边的医女啊。一仙说，如果你不好好喝药的话，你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你的王妃了。竟敢和本王演戏！义女，本王看你十分眼熟，长得很像本王的王妃，不妨留下来，补偿本王喝药所受的口舌之苦。药苦，我怎么补偿啊？你甜呢？这才几日不见，爱妃你就这么想念本王？这么快就被你认出来了？怎么样，我给你做的新衣服你喜欢吗？爱妃的眼光自然是好的，只是你这身衣服嘛。啊，我这次的 cosplay 你喜欢吗？有没有让你有一种我见犹怜的感觉？爱妃你什么样子本王都喜欢。啊，你该不会真的有洛阳之癖吧？娇妻在怀，又何必出去寻欢作乐？哎呦，干什么呀？现在还是白天。我指的是，有娇妻在怀，自然喜上眉梢。不知爱妃你在想些什么？小姐。我好想你。终于想我了。什么终于？我每时每刻都在想你，以后不许不理本王了。明明是你先冷战的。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那样对你说话。不，我也有错，是我没有考虑你的感受，我不该怀疑你的爱，都是我的错。不许你和本王强制认错。你怎么道歉都这么霸道？但是你喜欢。故事如今已轻描淡写，奈何分分合合终不远，嫉妒心仍在流连，配合你侧脸，坠入了山水之间。你想解释，那本王就给你个解释的机会。啊，吴妹，王爷，小姐啊，小姐啊。哥哥嫂子，记得赶紧生一个大胖小子。哎，他也喊得太大声了吧？知道了。